我也没有对号入座，就是觉得他在指你。这个人自己会去思考了。谈起鸿海创办人郭台铭，脸书上开骂朽木为官，指的是不是自己？学者员再度强调不会对号入座。不过这篇发文已经成为政坛话题，不到一天，超过10万人按赞，超过12000则留言，让卫福部紧急出面灭火。谢谢郭董，还有其他的对我们提出谏言的人。指挥中心需要大家的建议，其他的部分呢、我想，大家有话好好说哈。这个政务官这样子的讲法，我特别要表示道歉。苏贞昌放下身段，替学人员道歉，要让疫苗风波到此为止。但郭台铭为了 BNT 疫苗，连日炮轰蔡政府，究竟是要让民众有更多选择，还是疫苗够用就好，免得浪费？蓝绿阵营不同解读。薛瑞元部长以前一向很温和，这件事情有点就是变得表现出提油救火。即便富可敌国的郭台铭，为了他母亲要打一剂次世代比较希望没有影响的 BNT 的次世代的这个疫苗，都这么的辛苦，那老百姓要怎么办呢？个别的有影响力的大商人去跟别人先讲好了，然后要来政府来买单，这个也是有一点强人所难呐、它是有志于这个2024的人在国民党里面呼声这么高的。绿营质疑郭台铭的动作意在2024，不过也传出亲近郭台铭的人解释，郭台铭只是不满政府的回应，再度参选几率非常低。但郭董一席话再度翻动政坛一池春水。欢迎新闻吴怀汉、王一德台北采访报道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寰宇新闻 YouTube 频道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随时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。